Mijis am tenza ba, botongana na tiam tenza, made so utai sham tenza, or any homimoji zozo, and a pindong shenzam, pamangang, in the Mazalia season, mamda the motion of Taoyan Sisenfu, the Buddha Taoyan Sisan, Zeng Wen Chang Ho, am the Debuham the Laisuta em tenza, or not tantanemo you saw, Panatayam tenza, you wait a day as it says Mijizo. Am the Sakuli zozo, no logazo, the mam tenza, only pindong ho, mimimio, no shizigazo.节目我打陶燕和明明明。那么屏东的山川琉璃吊桥，和那桃园复兴乡小屋来步道，因为不用担心国家他们在改不上等在有你秘密哦。那么桃园市长郑文灿和那屏东县长潘文安，那么六月十一日，我们等在有把莫非担心的伴手礼，和我们带来爱心的等你不走，带心的我们等在做的嘛做我等你，也没有说现在我要那把那台湾等在优惠的等你不。六月七号解封以后，这个南北两个热门景点，一个就是屏东啊，一个是桃园。好，在三月份哦，国旅的前三名，哦，分别是大溪老街、石门水库跟脚板山。屏东呢，虽然在这个疫情期间有这个垦丁哦震荡，哦被发了细胞简讯，但是很快就恢复了。哦，现在屏东也是很热门。因为桃园市和你们上面等一下企业呢，现在都是在买在明年对不的中央的振兴券，不要什么200元的振兴券，得白了带着什么永别古园建的桃园夜市券。因为屏东县长潘文安一带人家当一波，屏东什么阿特拜西做副要接受估计，阿特拜西我们讲等在你明没有？啊，用郑市长来呼吁我们所有的亲子旅游，屏东是最健康、最低碳、最阳光的，也最。啊，让大家最玩的最开心，买的最安心的地方哦。啊，屏东县政府也整合了我们所有的旅宿业者，啊，这个伴手礼业者，包括食品业者，也特别推出了这个山铁的旅游游程呢。这个铁定加码，那也要铁定贴心。那么屏东县长潘文安现在二十成了之后，黄金黄灯在那么流干黄灯在，怎么那么灯在没得优惠呢？现在完了，黄金的点灯在做如愿呢？现在做伴手礼，黄金少那么灯在马斯基州和江灯在那头，为了屏东有那么合法建在做流干，有什么分呢？得没得我们灯在多的那么灯在做500元，哎你不？啊，这呢现在7月15日买灯在，好热热哇！我去上灯在这边么买几干。春妈去旅行了，阿伯，拜托你便宜。